各位好，现在我来示范串式风筝的方法。首先，把30片的风筝平铺在地上，然后平铺好了以后，迎着风往上拉，这风筝就会直接飞上天空，非常的漂亮，也非常的简单。它的秘诀是先把所有的风筝片平铺在地上，然后用力往上拉就可以了。谢谢各位。